春宿左省，五言律诗，唐·杜甫。花隐夜原木，啾啾栖鸟过。星林万户洞，月傍九霄多。不寝听金曜，因风响玉珂。明朝有风事，朔问夜如何。这首诗可以算是杜甫的一篇值班日记了。时间，春日的一个夜晚。地点，中央机构门下省的值班室。事件，前四句写值夜班看到的景色：矮墙遮隐花丛，飞鸟回巢，繁星照耀着千家万户，月亮依傍着高耸的宫殿。后四句写人物状态。夜深了，杜甫还竖起耳朵听是否有钥匙开宫门，在晚风中思念着早朝的马铃声。他心里一遍遍想着明早上书奏事，所以不停地看沙漏探问时间。身为官员的杜甫如此兢兢业业，忧国忧民，怪不得能成为最伟大的诗人之一。